怎么又买吉他？你不是有吗？乐队账上的钱已经不多了，这都是大家一起集资的。大黄，你省着点花，不然最后要坐吃山空了。我心里有数。哇，天，太帅了，这琴。弦也柔，特别适合女生。 花这个钱干嘛？我又不会。哎，我不是给你买的，给徐梦露买的。怎么样？这颜色好看吗？好看。他不是有吉他吗？他那是木吉他，我们是摇滚乐队啊。再说了，他是我们门面担当，造型很重要。 哎，徐梦露，吉他，黄俊，啊，好看吗？你真的买了一把粉红色的吉他？那当然，我黄俊说话什么时候不算数啊？快来试试，刚调好音。我简直爱死你了！怎么样，喜欢吗？你不要误会哦，不是那种爱。 快快快！他们那个，你试针，试针扫，试针扫。黄俊，我还有课，我先走了。不管这世界多复杂，人不能有多遗憾，拥抱最炽热的梦想。努力不怕未完，跌倒。